Hello， 大家好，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 DIY 创意与灵感。在今天的视频当中呢，是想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介绍一下，怎么样可以用我们的这种照片，然后给它做出来非常可爱的这种迷你的磁贴。我们这些照片呢，都是我们自己做出来，或者是自己在生活当中照出来的照片。然后在电脑上呢，你可以把它放得非常的小，放到这样的一个5×5厘米的一个小的方块的一个给它缩略图。然后做好了之后呢，把它打印出来，打印出这种比较的硬的一个卡纸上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把它做成一种非常可爱的一个冰箱的磁贴。我们所需要的呢，就是你自己的喜欢的一些照片，还有一些图片，还有一些比较具有生活气息的一些这个标志，或者是你自己养的一个小花，还有你的一些宠物等等。那么我们就现在开始来制作吧。我们这边呢所需要的就是这样的磁铁的纽扣，我们的热的塑胶、胶水、剪刀、硬纸片。我们等会儿呢是要把我们的照片先贴在我们的硬纸片上，然后再把它剪下来。然后把它贴好，然后让我们的热的塑胶干了之后呢，就可以把它放在我们的冰箱上啦。可以把它做成这种正方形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也可以把它剪成你喜欢的形状，圆形、三角形、爱心形等等等等，都可以把它贴在你的冰箱上，或者贴在我们这个磁贴板上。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今天给你带来这样的一个视频，不要忘了给我们一个订阅哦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下期的主题是什么样的东西呢？Geschenk einpacken， 它就是说要给我们的礼物进行一个包装，去包装我们的礼物。然后我们下期呢会跟大家带来一些非常独特的礼物包装的一个技巧，希望你能够喜欢。那么我们每周都会有新的视频进行一个推出，大概如果你有订阅的话呢，就会有消息的提醒和推送。那不要忘了在视频下方留下大家的留言，你们的留言呢就是我们下期的主题啦。好啦，那就希望你能够玩得开心，看得愉快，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